AI 实时换脸直播，轻松打造特效直播间。无论是做电商 IP 还是做传媒直播，都是你的不二选择。接下来老张给大家一起演示一下。好的，兄弟们，这一期视频呢，老张将正式给大家从零开始讲解目前最好用的 AI 换脸软件 DeepFace Live。先声明一点，它是开源在 GitHub 上完全免费的一款 AI 实时换脸工具。而且还有一点，市面上很多收费的换脸工具，其实都是通过它做了一个二次封装而已。所以说，大家认准 DeepFace Live 就可以完成你的实时换脸需求。在进行这个软件讲解之前呢，我先给大家解决几个小白经常问我的一些问题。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这个软件它是否可以在手机或者平板电脑上运行？老张先给你一个肯定回复啊，它是不可能的。因为所有的 AI 软件呢，它都是需要以显卡来作为软件的驱动。如果说您手机或者平板电脑，您考虑一下它有没有显卡。如果说是不是肯定是没有显卡的呢？所以说像这种必须是以电脑作为基本操作的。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它最低的电脑配置要求是多少？首先呢，如果说您是搞视频换脸，它呢配置要求3020系以上的显卡就可以使用。如果您是想搞实时换脸直播或者实时换脸通话，起码是3060显卡以上，并且处理器在 i5 的12代以上的。所以说这个是给两个小白的建议啊，大家得先搞清楚这个软件是怎么回事。然后接下来呢，老张教大家如何从零开始进行对应的使用。大家可以先去它的 GitHub 仓库上，这个地方有一个专门的模型，大家注意这个地方叫 Relax， 这儿点击一下，它有一个对应的模型，咱们可以把这个模型下下来，一会儿用它来进行实时换脸操作。注意 DeepFace Live 它全程都是模型换脸啊，一会儿老张给大家解释什么是模型，大家不用担心。大家直接点击，然后这个位置呢是一个对应的 N 卡版本的安装包。老张也给大家自带了6个模型啊，你可以直接用作测试使用，都是没有问题的。下载完成之后呢，拿到这样的一个安装包文件，直接双击安装，找到你要安装的对应路径，直接选择安装即可。这个安装呢是非常的简单的。然后大家只需要注意的是，路径中不能包含中文，其他的直接选择安装即可。安装完成之后，它会是这样的一个文件夹，我们双击打开。打开完成之后呢，内部是2个文件夹，一个启动.bat 的相关文件。这个文件夹通常我们都是不用去选择的，因为它是一些基础的运行环境。然后这个 user data 一会儿咱们会把模型放到指定位置来相关使用。如果想启动的话，直接选择 DeepFace Live.bat 双击启动。好的，我们打开以后啊，默认是一个纯英文的界面，大家也不用担心。在左上角有一个 language 选项，你可以直接先把它改成汉语。接下来我们依次的给大家进行相关的讲解，大家注意来听一下怎么去使用。DeepFace Live 呢，它有2种模式。第一种呢，它可以直接用模型来做视频换脸。第二种，它可以通过摄像机源捕捉你的人脸进行实时的换脸直播，或者说换脸视频之类的，都是 OK 的。所以说它有2个源文件，大家注意，一个叫做文件源，一个叫摄像机源。这2个大家记住，开一个就可以。如果你做视频换脸，那么请打开文件源，在这个位置选择你要换脸的视频。好，选择完视频以后啊，它可以直接就可以进行播放了，这个是没问题的。但是现在很多兄弟们看，现在原画面就是咱们这个视频显示的画面效果啊，然后这左侧栏就 OK 了，就不用去管它了。然后紧接着启动这个人脸监测器，就是它会监测咱们原画面中哪部分是人脸，然后监测器呢，咱们就选择这个 YOLOV5 的这个监测器。然后设备这个位置大家要注意，一定要选到你当前电脑上的显卡设备，千万不要用 CPU 的话会直接卡死。监控窗口的大小和这个其他的一些值呢，咱们都是默认的即可，或者说你跟老张设置成一样，这个是没有任何的问题的。然后再打开人脸对齐器，有了监测器，它是帮咱们监控画面中哪些位置是人脸的，然后打开对应的对齐器，它可以通过咱们相关的一些覆盖的位置来找到哪个是咱们移动过程中的人脸效果。对齐模式选择从点，覆盖范围2.3，其他的跟老张完全一样即可。
然后再打开咱们的人脸标记器。注意，打开这两个之后，这是没有效果的，你再打开一个标记器。好，打开标记器以后，它就会通过咱们设置的这些值标记到咱们这张图片上哪些位置是人脸啊。注意，设备全部都选择到您的显卡设备，好吧，兄弟们，这个是没问题的。然后选择人脸交换器。这个人脸交换器就是说，咱们要把对应的人脸交换成哪个模型的内容。所以说这个位置咱们就得说一下关于人脸模型的这个效果了啊。首先就是，所以说这个位置呢，老张给大家简单普及一下这个所谓的人脸模型。说到这个人脸模型呢，是这样啊，就是 DeepFace Live 呢，是你想换成谁的人脸，就比方说举个例子，我想换成这个人的人脸，那你必须得先去训练一个关于这个人的相关的人脸模型才可以，它不是一张照片就可以直接换脸驱动的，所以说它也算得上是目前市面上效果最好的换脸软件，因为它是模型换脸。然后它在这个位置给大家介绍过，如果说你想进行对应的模型训练，你可以使用 DeepFace Lab 进行训练效果，这也是完全 OK 的，好吧？然后它官方给咱们提供了一个模型，刚才老张教大家下载的这个 Tina Shift 的模型，包括老张在这个工具箱里给大家准备好的这些人脸模型，都是可以你直接进行测试使用的啊。拿到这些模型以后呢，我们把它放到哪个位置？放到你当前文件夹 User Data 里面有个 DFM-Models 双击进入，然后把你对应的模型，大家注意啊，模型的这个后缀呢，模型的后缀啊是点.DFM 后缀的，所以说大家注意这个文件的后缀名称，把它直接粘贴到对应文件夹里。粘贴完成以后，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去选择直接刷新一下，刷新人脸交换器，然后在这儿找回咱们的显卡，然后选择对应模型。我们刚才下载的模型应该是这个啊，是这个官方给咱们的模型效果啊，非常的哇塞。然后咱们再打开真调节器，真调节器呢，这个中支模糊和双立方降采样，这个咱们暂时都可以不去动，一会儿咱们再调整一下，告诉大家它的作用是什么。然后再打开人脸融合器，人脸融合器呢，就是让咱们这个模型的脸和咱们这个原文件中的人脸进行融合。这个偏移方向，这个如果说你感觉这个面具戴的不是很正，你可以调整偏移方向，是否进行缩放也是根据你自己的内容进行调整的。色彩迁移和差值根据老张的这个进行选择即可。然后视频流输出，再点击开始。注意，只要是根据设备选项中的都选择到您的显卡，然后视频流输出这个位置，我们在原选项中直接点击合成后的画面，然后我们选择窗口显示，点击一下，它会弹出一个窗口，然后这个时候您随机播放视频，它就可以直接帮助您进行这个对应的视频换脸了。然后我们如果说想要把这个换脸后的视频保存下来，应该怎么样去进行操作呢？咱们可以直接使用这个 OBS 的录屏工具，因为老张现在在录着我这个教程呢，所以说我给大家简单说一下。咱们可以在左下角新建一个场景，然后这个位置呢，我先把它删掉啊，把这个位置先删了。OK， 好，然后在这儿咱们有一个设置选项，设置选项中有一个咱们说的视频选项，把咱们的基础画布的分辨率设置成和谁一样呢？和您对应的这个原视频的大小是一样的。就咱们这个视频的分辨率是多少，您就把这个画布大小设置成多大啊？视频的分辨率，您在视频中右键点击属性就可以轻松查看到。然后设置完成之后呢，选择确定，然后在这儿选择来源，点击加号，这有一个窗口采集，我们点击确认。在这个地方窗口中选择到您的 DeepFace Live Out 的这个属性，点击确定，把它直接拿过来，然后就可以直接同步播放进行录制就可以了，基本上是1:1的时间，也是目前换脸效果当中录制，也是目前效果中换脸速度最快的，好吧？这是视频换脸。好，然后接下来老张教大家如何进行实时换脸。实时换脸呢，我们就要把这个文件源把它停止掉，停止之后选择对应的摄像机源，打开这个摄像机源之后呢，这个位置选择对应驱动，然后找到您的外接摄像头的这个选项，
啊，点击一下。分辨率呢，就是您将来导出的这个画布的这个大小啊。如果说你想要清晰度高一点，那就画布稍微大一点。当然你也比较吃性能，如果性能比较差的电脑，咱们画布小一点也没有问题啊。这是个横屏的，对吧？咱们看一下它官方这个模型的效果啊，除了遮罩稍微差一点之外呢，其他的还可以吧啊。如果说大家有想定制模型的，也可以找老张啊，老张也有模型训练的课程啊，给大家打一个广告啊，谢谢大家。然后这个位置，如果说老张我想竖屏直播，不想横屏怎么办呢？您调整一下您摄像头的角度，比方说这个位置，对吧？调整一下摄像头的角度，调整完以后，这有一个旋转属性，咱们可以旋转个90度，我旋转个270吧，直接把我直接转过来。大家可以看到啊，这样的话就直接实现这个竖屏直播间了。如果你想开播的话，你直接可以把这个画面导入到你的直播间里进行开播。好的，这是整体的一个实时换脸软件的一个讲解啊，大家有什么问题呢？欢迎在下方给老张进行留言。好了，兄弟们啊，这是咱们关于直播换脸软件的一个相关讲解啊，大家可以到时候去试一试。模型呢，老张都给大家准备好了，直接操作即可。如果有定制需求和课程需求的，随时联系我啊。